我们要来装如果我看我之前影片就知道了，我有装咖啡镜，就是端子镜。对，然后端子镜我现在把它拆掉了，我现在要装回原厂的。然后呢，原厂总共呢，原厂左边的话要有四个垫片，来银色总共有四个垫片。右边的话呢，只要一个垫片就好了，一个垫片就好了。然后看你是要用扳手把它锁，我是用扳手把它给锁紧，用扳手给它锁紧。然后左边的很特别哦，左边你看哦，你仔细看哦，然后开灯，你看哦，这个有两个螺丝帽，对不对？下面这个是它的转接头，它的转接头，所以要先把转接头锁上去。锁上去锁的时候是逆时针把它给锁，顺时针把它给锁紧，然后再来这个后照镜本体的螺丝螺纹，再把它反手逆时针再把它转紧。这个是顺时针，它的转接头顺时针锁紧，这个插进去的时候逆时针锁紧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它的垫片有四个，左边四个，哎呦，右边一个，然后就是把它给锁紧就好了。然后这个就是原厂的，我就把它换为原厂的，就这样子咯。然后这就是我 GoGo 龙原厂后照镜的分享，就这样子咯，拜拜。